关于长肌肉，你认为谁说的对？多喝奶茶就能长肌肉，所以要多抢托雷基亚的奶茶喝。太粗鲁了。多吃玉米棒子就能长肌肉，所以要经常打雷德王。太残忍了。多锻炼就能长肌肉，每天打打贝利亚，肌肉多的不像话。放屁放屁，将你们的光之力量借给我吧。借东西你就小声点嘛，叫的这么大声也就算了，还光借不还，你就是个老赖。哎，狗，有狗，过来喂狗。有狗你了不起啊，不把狗狗大便弄干净，小心我投诉你。搞什么搞什么搞什么，你要搞什么？变个身一天到晚叫叫叫叫叫，难道我变个身也要大叫拖拉机啊？好听吗？一个两个的吃饱了没事干，有那么多时间给我视频点个赞，我给你叫爸爸。快来看呐，有美女跳舞呀。我让你跳。喂泽塔，你不是说有美女跳舞吗？在哪儿呢？这个师傅快来呀，贝利亚又复活了。你给我去死吧。喂泽塔，你不是说贝利亚复活了吗？在哪儿呢？这个你这个家伙成天就知道撒谎。我没有啊。